这座大风车虽然不会吱悠悠的转，但是它的风景一样很好看。把它种到你建的稻田里，也是充满了田园气息。而建造它也很简单，首先在地上标记出这样范围的圆，在这两条边垂直交汇的两格上，分别放上没有去皮的橡木原木，而其他部分都盖上去皮橡木原木。照这样的方式向上扩建，打出这样6格高的墙，这就是我们风车的1楼了。在每2个橡木原木的位置向上一层，并往里收缩1格，再用云杉木板横向连接起来。按照这样的方式搭建起10格高的第2层，回到1楼顶部，在这片空隙处全部盖上引火，然后用大铁锹把火焰扑灭，用留下的柴火作为1楼的屋顶，再从2楼楼顶往里收缩成这么大，并向上搭成5格高的第3层。从1楼的引火往上隔2格，放上2个树叶，树叶上面挖开这么大的窗户，窗户上边用熄灭的引火作为窗沿，两边再用云杉木火板门做窗框，里面装上2根云杉木栅栏，这样就是一个窗户了。用同样的方式，在2楼的4个面全部装上窗户，接着来到3楼，把中间3个高的区域挖开，在上下两边分别放上楼梯，做成这样的小窗，然后来到楼顶，用引火向外扩展一圈，铺成这么大的范围，并把火熄灭，随机选几个位置用树叶代替，做成这样长了草的屋顶。接着在2楼和3楼交界的这2层，用橡木原木横向搭建出适当长度，再加上1层去皮橡木原木，然后拿出砂轮，让它们像这样2包在一起放置，作为我们风车的轴承。接着在下边这格用栅栏往两边分别搭7格长，并用云杉木火板门分别在右边栅栏的上方和左边栅栏的下方放置，再在相反的位置分别搭上石英块，然后用3个石英块、1个石英楼梯以及3个石英半砖，把扇叶做成这样中间粗外边细的样子。接着在顶部左边这格和底部右边这格分别往上下搭8个栅栏，按照与前2个扇叶同样的旋转方向搭建火板门和石英块。由于没有竖半砖，加厚部分只需要石英块和楼梯即可，这样我们的扇叶就完工了。在屋子底部中间挖开装上门，两边装上灯笼，楼里的内饰就交给大家自由发挥啦。而外面我们可以种上麦田，这样这座充满田园气息的麦田大风车就大功告成啦。